我自己手边碰过的真的很少哎，大概只有我做了10年左右嘛，那真的说要自己报关的也只有我好像只碰过一个哎，所以我可能因为我是报关好嘛，所以如果自己报关就会自己报关的话就不会问到我，所以我自己碰到的 case 就也蛮少的。那我不知道 K 那边有没有听到，就是自己报关行多吗，还是少？哎，你好，不好意思，我想问一下，如果他要是自己能报关了，那我们这些报关师还有作用吗？哎，你问那个很好问题，可是客人报这些进口商知不知道法规，知不知道一些条文？就像我刚刚提到，现在所有东西都做整合了。如果你进来，你的东西是不符合，你是subject to FDA 或 subject to EPA，那你没有符合这些条规，你自己是不是清关的时候你就不好那个清出来这样子，因为你不懂一些法规跟条文嘛，所以。如果我觉得，如果是进口商，你可能一生只进了一票货的话，那可能就没有问题。可是如果你是 regular 的进口商的话，我觉得我们报关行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我们有这个 knowledge，不是所有人都懂我们这一行的一些法。当然，我不是说我全部都懂，因为这个行业其实有太多太多要知道的，我也不是百科全书。可是至少我有一定的 knowledge，我知道，比如说什么东西是符合什么什么条文，像如果你知道生牛肉进来的话。你知道是 FDA 是不是 FDA 管制吗？可能大家都知道是 FDA，可是知道是 USDA 管制吗？可能就不是很清楚。那知道需要 import permit 吗？然后知道是不是要有 certification 吗？可能都会不知道。那怎么去申请？去哪里去申请？可能就是进口商可能会不知道这些资讯这样子。可是至少报关行我们做了这么多经验，我们是有这方面的知识，我们可以去帮助客人，在一开始就把所有的文件都准备好，而不是到最后。还货进来了，被卡在那边，被 hold 住，被 exam，或者最后是被 reject，不能进来这样子。所以你的问题问得很好，为什么需要报关行？因为我们有这方面 knowledge，可以帮助进口商去省去很多麻烦，很不用到最后一刻才发现他少了什么文件，少了什么东西，然后或者是他其实最后拿不出来这文件，物品最后就是要被销毁或出口这样子，因为不准进入美国这样子。像之前的口罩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说那口罩需要什么条规这样子。虽然大家都知道 FDA，可是知道什么要知道FDA 是要看什么文件，那什么样的话是 FDA 管制，什么样的口罩不是 FDA 管制这样子，可能很多人不是很清楚。那很多人也不知道那包装该怎么做。如果包装上面写了什么东西，那即使你说这个不是医疗口罩，是不是还是可以进啊？其实是不行的，就是有很多一些相关的知识。可能进口商没有这么深入的了解，但是报关行是有这方面的知识，可以去帮助进口商省去这些很多麻烦，这样。